日前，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2度提及要与美国核共享的言论，引发舆论高度关注。现任首相岸田文雄表示，日本政府的立场不认同这种言论，但又称政党可以讨论。如此矛盾的表态，反映出日本自民党高层对危险的拥核持怎样的态度？日本政府是否借安倍卸任？对于日本政府是否会讨论核共享政策，他再次否认，称考虑到无核3原则，日本政府不会讨论这个问题。不过，岸田文雄也表示，日本各政党是可以讨论的，意思很明显，就是不反对。对此，中国外交部阐明了中方的立场，称这充分暴露出日本国内军国主义势力阴魂不散的危险动向。日本作为不扩散核武器条约无核武器缔约国，应切实履行核不扩散国际义务。近段时间以来，日本国内连续出现违背本国无核3原则的危险声音，不得不让亚洲邻国和国际社会对日本能否走和平发展道路产生强烈质疑。中方对此表示严重关切，并敦促日方谨言慎行，在维护地区和平稳定方面采取负责任的态度。对此，有评论指出，安倍晋三关于核共享的表态，绝不仅仅是他的一家之言，甚至不排除日本政府在利用他卸任首相的身份，就拥核问题进行投石问路，借此看看国内、国际，尤其是美国的态度。就是安倍之所以提出这个核共享，我个人觉得他的这个信号可能是反映出日本对于美国的安全承诺是否可靠不太放心，所以说安倍的意思是通过核共享，日本至少在美国是否核报复，然后怎么核报复这个问题上，他希望日本能有一定的这个发言权，来增强美国对日本的这个安全承诺的可靠性。但是呢，就是站在美国的这个角度，我觉得他的这个把握并不是很大，或者说短期内是难以实现的。那么，所谓核共享是什么意思呢？北约国家中只有美英法3个拥核国家。然而，从冷战开始，美国就与多个北约国家签订了核共享协定。根据该协定，北约所有成员国都被纳入核武保护伞之下，核武器理论上可以被部署在任何一个成员国的国土内。美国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一名成员曾称，北约核共享使无核武器的北约伙伴实际上成为战争时期的核大国。在这个冷战时期的这个核共享，其实是美国和他的盟友，主要是欧洲国家，也包括加拿大。美国和欧洲盟友是在北约的这个框架下去协商什么时候使用这些前沿的核武器，然后在哪里使用。那么他当时的这一个背景是，就是苏联的常规军力一直来说是比较强，然后美国就想是在比如说，如果说苏联当时入侵，比如说德国，就可能会在德国国土上去使用核武器。那么站在德国的角度，一方面担心说美国愿不愿意为了保护自己使用核武器，
然后站在美国的角度，可能会觉得说这个，那我自己有美国人去往德国的国土上这个使用核武器，可能也会有一定的问题，所以就建立的这么一个机制，这是有它特殊背景的。所以说，用它去这个减少核威胁，其实是不成立的。相反是增加了这个双方都使用这个核武器去进行战争的这种可能性。